从挫败中走来，你低头默默不语，害怕别人看见狼狈的表情。其实在你心里思绪翻滚着不停，自责我到底错在哪里？从挫败中走来，你害怕想得仔细，甚至不敢面对镜子的自己。其实你已经几乎付出全心全意，只是没有换回想要的东西。一直以来，你总是跌倒又站起，只是往往又跌到另一个挫折里去。我很欣赏你这种与众不同的韧性，所以请你相信自己。一直以来，你总是多虑的思绪，所以往往又选择比较残酷的决定。其实你拥有一种与众不同的个性，所以请你相信自己。